列车前方停车站株洲西站，有在株洲西站下车的旅客，请您整理好随身携带的行李物品，到列车运行前方车门等候下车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列车前方停车站株洲西站。由于列车在站停车时间短，没有到站的旅客，请勿下车吸烟或散步，以免漏蹭给您的旅行带来不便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列车前方停车站株洲西站。đấy. A 株洲西下车了啊。